他的胆子还没反杀我。嗯、啊。喂。喂，你好，你的外卖定位怎么在车库里啊？我等一下怎么找到你？定位在车库没错，我等一下上来拿。哎，你别吃了，你上来拿一下外卖。哎，我老样子，石头剪刀布，谁输了谁去。哦，好好好，石头剪刀布。哈哈，哎呀，你输了。谁输了谁下去拿外卖啊？哎呦，我操！哎呦，老样子生气了。哎呦，你生气了。哎，慢着，等一下，带上泡芙。去吧，莎莎把门关上，莎莎把门关上，好冷哦。把门关上，好冷哦。快看一下，麦哥现在怎么样了？到哪儿了？到车库了。哎呀，打开后备箱。啊，其实买这车还是挺实用的。为啥？往里放啥？看。干嘛呢？开车，开车了。喂。喂，我已经到车库了，你在哪里？你看到一辆威马拿破仑六了吧？它叫银砖智能无人泊车系统。你把那个外卖给我家卖妞就可以了。拜拜。哎，卖妞把外卖从前面调到后面去了。嗯，我们现在开始反查。我觉得刚刚那个外卖小姐姐还挺好看的呀。瞎说，哪有你好看？哼哼哼，讨厌。哎，到了。卖妞呢？怎么还没上啊？哎，好像有问题。哎，上看。我们厂子让他拿外卖吧。哎呦，我相信卖妞。